青春只不过有谁为你干苦过。Hello， 各位观众大家好，我是关韶文。我本身素有猜歌女王的之称，所以今天要来挑战猜歌了，放马过来吧。欸，我全部过关会有答到什么？啊，这个嘴唇可以送我。啊，不行，啊，许光汉摸过了。黑色月亮，你说我好像黑色月亮。哒哒哒哒哒。哈？有感觉吗？有啊，王心凌的歌啊。哒哒哒，手表。没错。就让我变成你的手表。林俊杰写的。那个啦，在青春迷失的咖啡馆。我才放一秒哎。青春只不过。有谁为你干苦过？那个爱的天灵灵，对不对？爱的天灵灵，爱的天灵灵，赶走所有的坏天气。转身开朗，让远走的人惊讶。回忆很狡猾，更要学会对抗。我不怕，你看看，凋零。你看吧，我这是绝对音感，我直接猜不到哎。绝对敢呢！哦，对啦，你是不是从比较冷门的找啊？可能遗憾是为了更接近圆满，可惜痊愈不如我想象中简单。王心凌的，而且是新专辑的歌，可惜。天哪，我好笨哦！嘿，得了眼泪，你是错。遗憾是最美好的事吗？生命中的遗憾，生命中的美好遗憾，美好缺憾。对，哦，好，我很接近了，答错了，好难哦！我要把你们肯定为很会出题的人。我很少肯定别人会出题哦。我的天，开始变，任性想保留一点。我的脸怎么变？鬼脸不能常出现。我会错的呀。十，一定是，我知道这一定是杨丞琳的歌。我的天，噔噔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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噔，半桥宣言。噔噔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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啊，好难哦！我怎么会猜错啊？我太慢，这首很红哎。我对我的分数不满意，可是我对你们会出题的程度非常满意，因为就是很少有人可以出到那么贱，又让我觉得好像快猜到了，又好像猜不到，我觉得很厉害，就算是过关了，过半数啊。